Hello，大家好，这是一个粉丝啊，是我来北京了，他看到我来北京了，然后就给董哥私信，然后呢今天把这块硬盘送过来，我们给他看一下这个盘啥问题。这粉丝说没有异响，然后不认盘，因为这个希捷的硬盘必须装上指令头啊，不装上指令头的话，我们可能有些东西是好多东西是操作不了的。好，我们转过镜头来。好的，我们装上3000了，零口。我们看它这个盘是什么情况？这肯定不是识别盘的啊。我们加电，我们听到这个盘没有任何异响，确实，看能不能识别到家族啊？我感觉是够呛的。识别不了家族，那我们就直接登录希捷，它是 F3系列的。这个盘有可能是加锁了啊，我们不管它。在这里呢，我们直接用 ROM 引导，我们读取 ROM 信息。好的，ROM 信息读完了后，我们以解锁的方式复位。有可能得要2遍啊。我们执行技术解锁，等到这边一跳出来，我们直接技术解锁。我们看到了，直接容量啊啥都出来了。我们启动，家族也起来了，模块也可以做了。我们看访问删去可以不可以访问删去？因为这个盘有时候你动调里边好删去可以。我们看最后一个删去啊也没问题。这个盘呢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前好后坏，所以说不要轻易去做翻译器。好了，那我董哥一会儿给他做个镜像，这个盘就修好了，是不是很简单啊？喜欢董哥视频点关注转发一下。有需要董哥帮助的可以私信董哥。好的，再见。